好嘛，这次呢，确实是我不对，我大不该动手打人了，但是秦亮给我这次机会，让我把他接回去。莫啥？等你把他接回去啊？你给我谈都不谈，你现在不得了的啊！你还学会打人了？这俗话说得好，言之不教，父之过。你给我叫你爷妈来，他们不来呀，我的阿是不得是你接回去的。 还在那讲我啊！快去啦！丫头，这次妈妈一定给你做主。嗯。青哥，在山上出手打人呢，是他的不对，也是我们两老的责任。只怪我们两老没教育好，那就看到我们这两张老脸的份上。 原谅哈你，个鬼子，要你这不出手打人，是你了，姑娘去了，我的是来疼的，未必是来给你打的啊。就是你的不对，你对婉婉要处处谦让，处处包容，听到没有？嗯，好好。好的，那么不得个才算话呢，那么给我做个保证。我婉婉的婆婆。 我婉婉的老公，我婉婉的老公，公，我保证将婉宝视如己出。我保证跟他两个以后和睦相处，百年好合。我保证跟他两个白头偕老。哇，你妈妈跟你妈妈白头偕老。对，就是我们一家人和和睦睦的。妈妈，去给他们回一个。 妈妈，回去了。走，起。几个，这是老脸，算是跟你丢尽了啊！你这是我几十岁的人了，还跑个亲老婆的地上下是赔礼道歉了。两个阿哥吵起嘛，你那不和改还叫我啊？我改了，叫你的。改了叫上打起来呀！把门挣了两句就打起来了你。打起来了，你把个媳妇都跑到进屋了。喂，改叫你？你那不和跑个子吗？ 我这叫我跑的急了，我只跑的几十步子了。我看你跟老家伙确实心术不正了，你实属些门气话。你光是心里想想的，你心里没得数啊？看到你的心里烦了。不是啦，是我个。我上火啊？我看你主要是想着哭完就摊子了，谈都不谈，要是回娘屋里去的。哪个？妈妈呢？还哪个呢？回娘屋里干啦？哎呀！ 不然动不动就和娘屋，这是一个走男人的失败。你是哪个呢？哪个呢？去结婚来了？请人家，早上我陪你把你的姑娘结回来了，这些话你陪我把我的姑娘结回来，要不要了？行，走走走。 这边啊，你不去把你的爷爷妈喊起来，我是不能等我的娘子跟你们俩回去的。爸，这不晓得把你的爸爸请不请得下来了？这，不晓得了。 请不下来的话，我就该你打光棍的了。多少个？还说那个烧火干？你在哪个烧火干？我都不跟你烧火。走，滚蛋！
我的娘，我的个！这个是刀剑吧？